现场的朋友们尖叫声，谢谢。忘了每天的晚安，忘了那些说好爱的习惯，总是想的简单，明天并不难，害怕拥抱的难堪，只等着奇迹变勇敢，却忘了明天不一定必得，忘了昨天的遗憾，忘了有谁为此感到心酸，自己孤单，忽略谁不安，等待那么的一般，我们都自以为不完，却忘了不见不一定不散。 Will you remember me？ 而爱总是说的来不及，才能存在的意义，回忆再回不去，怕未来才会有你。Will you remember me？ 我爱你。谢谢。太棒了，好棒哦！有没有看到？而且还维持的这么好，你看看有没有看？马上就有一个问题想问你，什么问题 ？Can I touch you？ 也可以啊，过来一下，等一下，没有人在 touch 那里了，来来来，当然是，不是啦，该不会也算是好硬啊？胸脯啊，腹肌啊，腹肌很硬啊，哎呦！